为什么会有兽潮？你们驱动兽潮的目的是什么？柳成风，等你的修为达到这个大陆的顶点，你就会知道身为一个修行者的无奈。因为修行资源限制，修为再也无法寸进，无法晋升更高的大陆。这就比如闹饥荒，没有粮食的时候，人就可以吃人，人就是一种粮食资源。所以在修行资源极度匮乏的情况下，人这种奇妙的物种也可以转化成修行资源，是可以打开大陆之门的钥匙。我说这些你能明白吗？不明白，但我知道对错。你草菅人命就是不对。迂腐，你可知道当你修行达到这个世界的最高限制，那道门是何等的诱惑？灭点人算什么？人没了可以再生，生了可以再长，重要的是突破那道门。所以你的修为达到了这个世界的顶点了？我并不是我，或者说我只是我的一部分，要不然岂会饿几天就失去力气。刘振峰，你又雄才大略又心狠手辣，最适合帮我去收割资源，归顺我，我带你去看那道门。你这么一说我就放心了，这才是赤裸裸的绝世大恶人呢，干掉他奖励不知道会多丰厚。你干什么？我和你说这么多你就不明白？我现在更想收割你。白秋秋，你来。此等泯灭良知的恶贼，我早就想灭掉你。灭我有什么用？灭不掉我。这家伙怎么有气儿啊？奇怪，一个大活人就剩下一根手指了。恶人宗不识抬举，断指之仇我白脸仙翁迟早灭了尔等。手指给我看一下。那个白莲仙翁说这只是他的一部分，难道他整个人是这根断指变的？如果是这样，那白莲仙翁修为恐怕深不可测，师父都无法做到这样。丁小二师弟，你说呢？他是主动找上我的，他的底细我也不知道。那白莲仙翁为什么找你？为什么要帮你夺得恶人宗？不知道。那我问点你知道的，你处心积虑要得到恶人宗是为什么？很简单，我不服气，我想当恶人宗宗主。好，回答得很简单，跟真的一样。你想干什么？你既然不说实话，我就不用跟你如此客气。你再过来，我可要出手了。你出手吧。这可是你说的，很招我全教的，先给我口饭吃，给我口水喝。二师弟丁晓为什么戴着斗篷？不知道。不知道，从十几年前见过他就戴着斗篷。要说恶人宗最神秘的人肯定是二师兄，因为没人看到过他长什么样子。嗯，去把他斗篷摘下来。你们干什么？二师兄这么多年了，我们也其实很好奇你长啥样。是啊，掌门师兄都发话了，你就别躲了。啊，这是，你们看什么？你们有没有觉得二师兄有些面熟啊？哦，好饿啊！谁能给我送点吃的？我要吃了你！人类，借你小命一样。不什么？凡人无忌，饶我一命！
接下来就让我见识一下无敌剑域到底有多强吧。来，圣玄宗五年一次的考核正式开始。一个连圣玄宗的门都进不了的人，是我主动出发的考核。白墨淘汰，下一个今后使用一次顿悟技能。纵然第五层又如何？我圣玄宗不收。蓝城七虚魔，真的，你让他九层六去了。秦羽啊秦羽，当年留你一条命，你在大荒苟且偷生不好，非要来自取灭亡。赵天，李清河，秦家血债。今日必将让二人血债血偿。秦羽，你的智慧不可能，他明明已经经脉渐衰，成为废人，怎么办？那我真正的长能了吗？这么糟糕。